资深艺人狄英、孙鹏的独子孙安佐日前在 WNBF 国际自然健美邀请公开赛中荣获青少年组第四名佳绩，超猛的巨肌身材惊呆不少人。当时孙安佐发表感言时特地向女友麻鸡兔旧名阿奶道谢。事隔近半月，近日孙安佐分享带女友见家长，狄英大喊她是我媳妇，还叫她宝贝，而女方也亲抱和狄英的私下面。孙安佐昨一日在 IG 发现动分享带住女友麻鸡兔和家人一起用餐的照片，只见包厢中孙安佐坐在妈妈狄英和女友中间，对面则是父亲孙鹏等人。仔细一看，孙安佐还将手伸到女友背后，而狄英和麻鸡兔一同比胜利手势入境，模样可爱。麻鸡兔也在限动中回复网友提问，谈到当年两人怎么认识，他说当时自己和粉丝到西门町采买活动用品，而孙安佐则在路上拍片，我是他的铁粉，就站在远处观看他，粉丝推我跟他合照，我发现动 check 他，他私讯我，就这样认识了。麻鸡兔说自己本身很幽默，而孙安佐是少数能让他笑的人，再加上男友面对酸民的态度多数人做不到，这些都让他由衷佩服。但他也坦言过去两人感情没有很顺利，但未来只要他不离开，我会一直在他身边。被问到和孙安佐有无结婚的打算，麻鸡兔笑称他才22岁，是要结啥。至于大家很好奇和荧幕形象强势的狄英相处是否会有压力，麻鸡兔则透露狄英私底下可爱到爆炸，一句话曝光好感情。狄英当天也拍片介绍儿子女友，一开头就直呼对方为媳妇，还说自己都叫他宝贝，要大家以后也这样叫，因为他和孙安佐一个是心肝，一个是我的宝贝。狄英曾经历过3次婚姻，只是前2次都以失败告终。直到1998年，狄英和孙鹏因戏结缘走到了一起，在孙鹏的陪伴下，狄英走出了自己的阴影，再次步入了婚姻。结婚之后，由于两个人的岁数都已经不小了，所以想要拥有一个属于自己的孩子。然而大龄生子可没有那么容易，狄英到处求医问药，却始终没能怀孕，她的心里也开始对此产生了不小的执念。最后经过了和丈夫的商量，他们决定把目光放在高科技上，也就是试管婴儿。然而天不随人愿，在经历了3次试管手术全部失败之后，狄英十分伤心。那时的她认为自己已经失去了做一个母亲的机会，还觉得非常对不起自己的丈夫。好在孙鹏并不在意这些，细心地安慰她，并且告诉她慢慢来，没有也没关系。也许是心态的影响，在此之后狄英竟真的自然受孕了。面对这个上天恩赐的宝宝，狄英欣喜若狂，她小心翼翼呵护自己，生怕自己发生什么意外，宝宝就离开自己远去了。10月怀胎，一朝分娩，在全家的悉心照顾、精心陪伴之下，她顺利生下了一个儿子，并且为他取名孙安佐。这个孩子模样非常讨喜，继承了爸爸妈妈长相的全部优点，浴血可爱，全家人都非常喜欢他。面对来之不易的儿子，狄英如获至宝，生怕磕着碰着，为了能让儿子健康长大，他可谓是煞费苦心。当时的狄英认为母乳是十分具有营养价值的，所以一直坚持给儿子进行母乳喂养，而且这一喂就是12年之久。这样的行为任是谁听了都会觉得是个变态，可是狄英却完全不在意。要不是儿子12岁的时候拒绝了他，狄英觉得自己给儿子吃一辈子母乳也可以。在儿子断奶之后，他定制了全套的营养餐，每天花7个小时一口一口喂到儿子的嘴边上，生怕他张口吃不到饭。除此之外，他为了能够陪伴儿子，更是推掉了自己的大部分工作，每天待在家里。这一点让孙鹏有些接受不了，因为平时的狄英花钱就非常大手大脚，有了孩子之后花钱的地方就更多了，而狄英此时不在工作的话，自己支撑一家人的开销实在是勉强。但是妻子在家照顾孩子，他也明白妻子的不易，所以他向狄英建议适当控制一下消费。令他没想到的是，狄英听到这话就不乐意了，他不仅没有反省自己的作为，还开始大声指责孙鹏。
表示全都是因为孙鹏的能力不够，才会赚不到钱来养家。面对妻子的指责，孙鹏心痛不已，于是之后他们经常因为这个问题吵架，他们之间的感情也在一次次吵架中被消磨干净，最后两个人选择了离婚。离婚时，狄英要到了儿子的抚养权，他把儿子当成了唯一不会离开自己的所有物，然后霸占在自己的房子里，拒绝孙鹏再见孩子一面。没了旁人的约束，狄英更加溺爱儿子，坚持和儿子睡在一张床上，而且两个人还是裸睡。面对大众的质疑，狄英完全不觉得自己有什么问题，他还在自己的社交平台发布了儿子躺在自己怀里的照片来挑衅网友们。而这样的陪睡，一陪就是15年之久，一直到儿子已经进入了青春期，还对母亲有了反应，才开始分床。除此之外，他还曾在节目上得意洋洋地分享了自己和儿子的日常，他们会出门参加接吻比赛，在比赛场上接吻3小时，直到窒息昏厥才肯罢休。在他这样完全没有限度的溺爱之下，孙安佐逐渐长成了一个完全没有男子气概，情绪也非常不稳定的人。虽然他在狄英的面前总是百依百顺，但是到了学校里就变成了另外一副模样，逃学、泡吧、欺负同学，他做出的事件件有错，次次出格。可是当老师打电话给狄英的时候，狄英的第一反应是责怪老师批评了孙安佐，然后就会掏钱摆平这件事。见到母亲会包容自己的所有事情，孙安佐的行为也越来越放肆。而狄英也在思考儿子变化的原因，思来想去，他觉得是儿子缺少了父亲的陪伴，于是他找到了孙鹏，两个人复婚。复婚之后，孙鹏很快就发现了儿子的不对劲，他深知不能再让妻子和儿子继续这样相处了，于是他找了一所美国学校，和狄英提议让孙安佐去美国进修。狄英自然是满口同意，在他看来，这是对儿子好的事情，自然不会拒绝。就这样，这位巨婴踏上了前往美国独立生活的路程。然而，少了约束的孙安佐很快就开始放飞自我，在狐朋狗友的带领下直接就跑偏了。因为讨厌上学，孙安佐在网络上购买了大批的违禁品，偷偷告诉同学自己想要偷袭学校，这把同学吓坏了，立马告诉了学校，而学校在得知之后也立马选择了报警。之后的孙安佐就被警察抓捕，并且在他居住的公寓里搜到了大量的违禁品，当场定罪立案。而狄英也是在电话打过来之后才知道自己的儿子到底做了些什么，听到自己心爱的儿子即将坐牢，他立马就坐不住了，马上购买机票飞到美国，还让丈夫花了大价钱找到了最顶尖的刘律师团队为儿子申诉。在夫妻俩的这番努力之下，终于儿子只被关押了不到一年就释放回家了。2018年12月，孙安佐回国，这对夫妻早早守在了机场，准备带儿子回家好好补偿一下。而此时的孙安又见到母亲的如此态度，心里更加肯定了自己母亲可以解决一切。于是明明经历了牢狱之灾，但是孙安佐也完全没有得到教训，甚至更加狂妄，所做之事也开始更加大胆。由于之前的案件导致了美国自此拒绝孙安佐入境，闲来无事的他就开始了在社交媒体上分享日常。恰好有不少网友也真的对孙安佐产生了兴趣，他在网络上还收获了一大批粉丝。他对着这些人陈述了自己曾经试图在美国暴乱的过往，还对自己逃脱了法律制裁的事情沾沾自喜，完全没有半分悔改。私底下他也开始了一再挑衅法律，做一些违法乱纪的事情，只是他始终没有闹出什么大乱子，所以他的母亲也基本都花钱摆平，没能闹出什么风浪。而孙安佐也越来越放肆，逐渐在那条无法挽回的道路上走远了。他邀约自己的同学朋友们一起来到了自家的别墅，然后触碰了那个令人闻之色变的东西，违禁药品。而别墅里的大动静惊动了其他居民，于是他被举报了。当警察推开他的家门，看到的就是一群人聚众吸毒的情景，警察也马上对此展开了抓捕。
抓捕归案之后，也迅速对孙安佐进行了调查，他的尿检呈现阳性，铁证如山，这次再也没人能救他了。而天真的孙安佐还在幻想母亲继续为他打点好一切，只等自己出去继续享受大少爷的生活。可是前方等待他的也只剩下了遥遥无期的牢狱生活。也是到了这个时候，狄英也终于明白自己对儿子的溺爱带来了多么大的灾难，只是事到如今再去后悔，哪里还来得及呢？母亲爱孩子无可厚非，可是像狄英这种强势的爱起到的确是反作用。在自己的控制下，那个外表乖巧的孙安佐已经迈向了法律的深渊。爱孩子要适度，包容孩子不代表着无限度的容忍孩子，更不是无条件的包庇孩子的错误。要给孩子培养正确的价值观，在孩子还没有自己独立的思想前，培养正确的思想，这才是作为家长真正应该做的事情。